下一场赛事，立新泰拳陈丹如对上 Kickbox 新大泰拳陆怡群，52公斤，好，约定的赛事。下一场赛事，武甲总和武术运动馆林进志对上雄派巴西柔术综合格斗学院的余文汉，请准备。罗成昌选手、李少宇选手，啊，只是准备出五十名的装备。郑巧凤选手、林延林选手，请准备解入。Thank you.
两位选手呢，除了拳腿之外，还展现了我们泰拳内围的技术哦。大家可以看到，刚刚在这个双方缠斗到红方角落的时候，进行了近身的交锋。泰拳除了我们拳腿中心之外，还有很重要的内围技术，手向扑，可以破坏对方的重心，制造肘击及膝撞的机会。刚刚两位选手做了非常漂亮的表现啊。那也让我们南美洲的队友，如果有在看直播的话，可以帮我们留言，帮他单打一气。那同样在我们新加坡，在新加坡努力工作的，我们陆一群的指导教练吴礼智教练，如果你有看直播的话，欢迎留言帮我们的小鹿打气。相关选手的表现都十分的精彩，来选手出。Ah!
精彩的比赛，为两位选手掌声鼓励。谢谢我们红方一星泰拳的阿丹，还有我们蓝方金霸泰拳的小鹿，非常精彩。我们等待裁判的宣判。好，两位选手稍事休息，请回到场中间。场上对手，场下朋友，两位选手呢，保护将到对方裁判的对方教练的角落致意，这也是我们武德的感谢，是我们必须的感谢，你就会无有共勉之。谢谢两位选手精彩的表现。